是这个星球上唯一一家，无论你在哪个城市，只要在中国境内，都会由我本人开车大脑瓜子到你家楼下。最大的投入是一栋房子，花了300多。狗之前啊，几十万，一个可以卖多少？20到40只左右，做精不做多，1万起，差不多30万、40万左右，还要多点，1万只是起步价，还有更多的2万的、3万的。一共有多少狗？40只，只做约克夏，全部养在这栋楼里面。吃巨资，大狗放在我爸那，500来平的房子养不下所有的大狗。对于空间的要求比较高，跟别人家的狗有什么不一样？品质要求非常高，必须要达到标准。比如说眼睛大过于鼻头，嘴的长度在幼犬时期是女士小手指的指尖，能盖住整个鼻子的。那一个可以卖多少？20到40只左右，感觉不多呀。只要做精不做多，2000到8000之间的，甚至可以上100只，不夸张的说。价格区间是多少卖？基本上在1万起。所有的小狗在这个屋子里盖售的，这挺好看的，最普遍的了，7500，今天特价。这个多少？1万多。金约呢？16000。这只应该贵哦。所谓的猫脸，基本上都是1万多。下面这只也不错，现在非常小的，快到3万了，不到3万。刚送我这波狗，现在有主人的很少，基本都送这个。这个月要卖的狗吗？目前一部分，加起来大概多少钱？30万。一个月卖得完吗？不够。大狗是不卖的，小狗有哪几只比较不错的？这个没洗过澡了，没敢在直播间露过，3万多。应该拿了多少好的啊？对，超小体，这是2万多的。超小体还没有那只贵呢。因为那个眼睛特别的大，嘴特别的短。体型不决定价格，是品相决定价格。这个金约5毫斤，1万多。猫脸1万多。为什么别人要买你们家的约克夏？性价比高，在我家捡不到便宜，但是从品相里边我家会便宜。没有1-2000的狗，但是1万多的狗要更好看一点。除了品质会要求高一点，还有没有跟别的不一样的？是这个星球上唯一一家，无论你在哪个城市，只要在中国境内，都会由我本人开车送大脑瓜子到你家楼下。送得过来吗？一个月卖这么多？给你看看我的战绩，导航的里程数，23万。我走过的城市几乎已经走遍了，除了西藏、青海、新疆都去了。除了这个房间还有哪些地方？有小狗的隔离屋，现在没有狗，没有完全调整好之前，要在这个屋子里先隔离。黑油虾比较小，大家对它的印象觉得比较难养。为了避免这个问题，所有的难养的阶段在我们这度过，健健康康、安安全全交到主人手里。回去只叫喂粮就好了。每一个主人都会有这样的量杯，给它画条线，往里倒粮，一定的量。长大它的量要增加吗？会随时告诉它该怎么做呀。你这只月份小还没长开呢，这个阶段是约克夏最难过的阶段，它突然有问题，最难养的阶段。约克夏做多久了？4年了，没有多久感觉。经历的多呀，一开始不懂这个行业，每一个经验都是血的教训，用一条一条鲜活的生命给得到的经验。做活体的，谁没经历过细小？谁没经历过幼犬死狗？只是不跟你说而已，没有什么苦难的，没有经验就是没有经验。成本投入了多少？最大的投入是一栋房子，花了300多，其实没什么，都是零零散散3万4岁的。我之前啊，几十万，最高的成本是人工，每一天不管你做多晚睡，早上7点多必须起来要喂狗，还得送狗，这成本其实对于别的来说是很高的，至少是2倍起的。这只头好大哦，体型大，那就便宜点。1万多。生产队主攻大部分还是在我爸那儿，用的时候会拿在这个屋子里，太阳的狗放在这儿。最早以前是放繁殖的母犬，放不下了，拍照刚搞的，以前不会搞。为什么我家这么多年没有差评吗？没有客诉吗？因为我跟我媳妇儿不会拍照，现狗都比你拍照好看。图片呢、视频呢呈现出来的狗都比本狗要好，就是所以说主人收到狗的时候，全都是惊喜，没有惊吓。最后一个屋子，这个小露台，冬天没搞，然后夏天会搞来让狗它们处理完。美容间，下午的直播时候展示狗啊，会在这边。都是在线上买是吧？基本上都会在线上，2种直播，下午直播就是在这儿展示狗，带一点经常用的货品；晚上直播呢连麦，看看大家自己家的狗啊，给大家解决问题啊。有个外号叫做大壮承接全网售后，在我家看了1年的人，最后没在我家买狗，去找别人买了，买完第2天感冒了来找我，大壮，真对不起，我没在你家买狗，但是这狗回我家感冒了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说你问你卖家啊，我也不知道你家狗啥情况，连见都没见着，照片都没有一张。他说不，我就信你。我说信我不从我家买。晚上在连麦直播间，目前为止救活了4只狗。卖家卖给这个买家以后有毛病了，低血糖了，不告诉他们怎么喂养，马上就要死了，正好赶上跟我连上麦了。干这行一定会喜欢这个东西，除了利益方面，肯定还有它也是一条梦嘛。救了4只了，很骄傲的战绩，都足够让我有犯错的空间。说起这些都是血泪史。第1年养的时候，连冠状都不会治。7只小狗交给了一个宠物医院，给我治死了6只。那现在为止死狗率是很低的，1年控制在5只以内，已经很有经验了。一个月卖这20到40只，差不多30万、40万左右，还要多点，1万只是起步价，还有更多的2万的、3万的，市场变化挺大的。前2年比较火，24年之前，现在的繁殖量上来也有，价格就没有那么高。24年1月份开始，通货大量的涌入市场，扰乱了通货的价格。以前不管这个狗长得好看与否，只要是只约克夏5000以上，到8000，你买5000以下的约克夏，这只狗肯定不好看。买不到，买的也是串。对。现在1-2000块钱能买到约克夏。别人为什么要花几万块钱在你这里买？品相不一样，奥迪也是车，奥拓也是车，4个轱辘1个方向盘的，市场甚至在往上涨，因为基因品的狗越来越少，几千块钱的狗
狗好卖，2万以上的狗也好卖，就1万多的不特别不好卖。你说它好看吧，跟几千块的看不出特别大的区别；你说它丑吧，便宜卖嘛，你又舍不得。繁殖的时候很难说保证只都是精品啊。我敢这么说，线上没有任何一家鱼鹅虾，但凡它有销量的，是自己家繁殖的，包括我家，平均产量就是2到3只一窝，不一定每窝都能配得上。你在网上看到那些自己家繁殖的，有多少只母，全是扯淡的。这个星球上，也许我了解的少，我所了解的一个人最多，还得是连他父母加在一起200只左右，这是拥有最多鱼鹅虾的人了。大的小的加起来，对，按照我来说，我的销量并不高，200只鱼鹅虾如果是我的都不够我卖。一窝生产有好看有不好看，还得进行挑选，还不一定每一窝都生，不一定每只都养得活。200只质量都已经非常非常好。你肯定自己会有一部分繁殖，收益部分比较好一点的。有合作的养护，常年合作，养护这个问题也很搞笑。市场环境这么不好，鱼鹅虾卖方市场，求爷爷告奶奶，创造好的人脑袋打成狗脑袋去抢，甚至在过年过节的时候都要给人送礼物的。好狗抢不到，碰着好狗必须要给我，前提下必须要跟人串好，不然他就卖给别人了。对他卖给谁都是卖，挺难做的呀。行业确实挺难做，想做好挺难做，要想做烂很好做，随便去进批货直接卖就完事。不管它好看不好看，反正直播间人也不懂，我瞪眼说瞎话，进日我就好看，骗一个是一个。有一个来了，说实话了，这狗不好看，挺丑的，拉黑，因为流量高啊，总会有那么一个傻子2个傻子的。鱼鹅虾最难的就是售后的问题嘛，小型犬永远都是CP最高的，经常会刷得到啊，货不对版，买回家去有毛病了，各种各样的问题。玩宠物的人谁也绕不过鞍山这个地方。直播的时候有2拨人说鞍山狗很便宜，鞍山狗很不好，说不好这些人想想其实买家自己的原因，贪了这个便宜，人家冲的又不是终端用户的你，冲的是中间的宠物店呐，40-50天要变现，出门以后不管人是正常的，人没挣你售后这份钱，你为了贪便宜，我在这儿找到你了，买完以后也不会养，都死了，你上网才曝光了，无良商家、无良狗贩子，全是这帮小仙女。实际上你得考虑考虑，我不是鞍山人，我跟鞍山也没有太大关系，在这个行业里看到太多这样的事儿了，很多事儿你就一定是卖家错吗？不一定，但是卖家错一定会有他的错，买家一点毛没有吗？市场现在很偏激，怎么去解决售后问题？无条件去服务。打个比方说，我卖过浙江衢州一个狗的疝气了，双方已经确认好了，回家之前确实没有，后天得了疝气，实在没有办法了，6个多月就1斤多，体型很小，没人敢给它做麻。我正好从广东送狗回来，我给接回来，前我没有办法，在青岛找到熟人，从北京请的专家回来给它治，又给它送回浙江衢州的。所以你们做到现在零售后就一个，实在没有办法，黑我什么？大壮亲自送狗，不如那种顺风车送。大壮喷香水，一下车这股香水味差点熏死我。这也能。今天咱俩见面了，我身上有香水味吗？23年末市场变革那个阶段，花1万8买个金约，金约就是贵。我不知道他是买后悔了，还是说他了解到24年掉价了。看别人一黑会不对版，清洗狗、黑病狗，到我这儿，我在大壮家花1万8买的金约，他把那头发整成这样，你们看看长啥样？就这样，我就这一例，这么多年实在找不到，谁也避免不了这个问题。那你觉得鱼鹅虾的市场到底怎么？轻易不要轻易不要尝试繁殖。说这话有点小家子气。如果有人劝你繁殖了，基本上就是想卖你狗挣你钱了。繁殖不是像大家想的那么好干，公狗母狗一配就等着生崽赚钱，但是不可能的，你那么好干就轮不到你干。但是我发现一个小商机，尤其在南方1、2线的大城市，养一只稍微好点的公狗接配，因为他们选择性很小。鞍山这个地方可能接配只能要1000块钱，到南方得要3000到5000。那他就收他们的小狗去卖啊，对呀，可以。但是我现在也不推荐，怕一个人觉得会给人洗脑。只是有人说到，或者他家狗品相到那儿了，连卖说，我说这个可以当鸭子。卖一个常州的狗是2万8买的，现在接配4500起。当时又说在常州，都说多了，一月挣不到4500的人还有的是，2次就9000。我觉得要比繁殖要好。如果非得要干这行，就能不干这行别干这行。进来不好都往出退，而且没有你想的那么好，全都是事儿。狗不死是不赔钱的，狗死了就是1分钱都没了。